假的？你说广场上那个怪物的调查后续会由 Hand 接手？千真万确，这可是我们和白旗重工在现场亲耳听到的。当然，怪物的残骸还是由治安局负责采集，不过负责押运的自动政务车在穿过空洞后就会直接和 Hand 对接。原来如此， Hand 的确比治安局更擅长调查这类稀奇古怪的东西，只不过他们两家的关系一向很微妙，你们遇上的治安官能不计前嫌把案子交出去，看来人还挺不错的。哎呀，时间不早了，我待会儿还有生意要谈，就不多聊了。总之，你们让我帮忙找瑞恩那件事，就等我好消息吧。谢了，妮可，拜拜。哥哥，你来了。看样子，你已经把找瑞恩的任务告诉妮可了。妮可猜到广场上那件事跟我们有关，过来问情况，我就索性把当天的来龙去脉告诉了他，找瑞恩的任务也一并交代了。对了，还有件事要告诉你，今天早些时候柯磊达也来了电话，说治安局通知他回收怪物残骸的时间已经敲定了。希望 Hand 收到政务后能尽快调查出结果。但愿如此。总之，政务的调查也好，找人也好，现在我们能做的都只有等消息了。哥哥，既然最近没什么要紧事，这两天你抽个时间跟我一起去趟治安局吧。好、哦、是要去自首吗？哥哥，你先别笑，要不是 Ferry 前两天发现了一件事，我们恐怕真有被治安官拦住的可能，我们的驾照快到期了。主人，我已帮您和助手二号在治安局官网申请了驾照换发业务，但很遗憾，治安局目前只支持本人到场领取证件。所以最近我们就去一趟光印广场的治安局，把换发的驾照领回来吧。不过去光印广场的地铁永远是人挤人，干脆到时候我们就开车去好了。啊，好远，好累，没想到这附近竟然会找不到停车的地方，早知道要白白走这么多路，当初就该坐地铁来了。抱歉抱歉，今天是我疏忽了，忘了事先查查附近停车场的空位情况。不过最近咱们都没怎么运动，今天出来走走就当做锻炼了。缺乏锻炼的只有哥哥而已，我才不像你一样，仅有的运动就是用 ES 的身体奔跑呢。真要说最近都没怎么做的事啊。哥哥，自从上次和小秃他们聚餐之后，我们已经好久都没吃顿好的了吧。难怪你今天会这么积极出门，原来真正的目的在这里啊。嘿，最近咱们这么努力的工作，犒劳自己一顿也是应该的嘛。怎么样怎么样，待会儿等事情办完，我们就在附近吃了饭再回家吧。好吧，除了自助。好诶，就知道我哥最好了，让我查查附近有什么好吃的。啊，信号不好吗？没有，怎么了？前面打你信号，可别是坏了吧？灵。没事吧？有没有受伤？灵灵，你怎么样？伤到没有？我没事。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有吗？不好意思，是我们记错了。朱渊、青衣，下午真是太感谢你们了，要不是你们及时出手，我现在恐怕就要躺在医院里了。不用谢，保护市民是治安官的职责，而且我们也要感谢你们的配合，在局里做笔录花了不少时间。那位肇事司机现在情况怎么样了？劳你们挂心，司机只有点轻微的磕碰，可他吓得不轻，现在完全记不得事故发生前的情况了。
不过你们放心，古人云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治安局总会有法子查明真相。两位，时间不早了，今天你们就请回吧。如果激起了事故相关的任何细节，可以随时联络我们。二位，再次对你们表示感谢。竹渊、青衣，你们以后如果路过六分街，请一定要来光顾我们的录像店，我会给你们免费办理会员卡的。原来你们住在六分街，看来我们很快就会再见了。嗯，这是什么意思？前辈等一下，你这种含糊的说法可能会让市民误会惹上了什么麻烦的。不好意思，关于刚才前辈说的这件事，能请你们看一下这个吗？宣传单上这位治安官看起来有些眼熟。这位是雅努斯区治安总局的布林格副总管治安官。其实我和青衣前辈正是接到布林格长官命令，被临时派驻到光印分署筹备治安巡防宣传月活动的。不久后，我们将会在这里举办一场面向市民的大型安全知识讲座。为了能让更多人参与讲座，我和前辈最近会去附近街区走访，向大家发放问卷。原来如此，欢迎你们。谢谢，这份问卷就请你们先收着，如果有意参加活动，可以等我们到六分街的时候填好信息交给我们。二位店长，后会有期。过几天会有治安官专程到六分街拜访啊，我们在六分街住了这么久，还从来没遇到过呢。不过哥哥，现在我有另一件事想和你谈谈，是关于朱渊和青衣他们两个人的。真巧，我也正想和你商量这个来着。不过治安局附近可不是说话的好地方。嗯，我们两个还是先回家吧。哥哥，现在总算可以继续之前的话题了。关于朱渊和青衣，果然你也发现了，我们和他们其实并不是第一次见面。他们两个不就是那天接到白旗重工的报案后到空洞里勘察现场的治安官吗？只不过当时你是伪装成普通帮部，用 EIS 的眼睛看到他们的，他们并不知道现场除了白旗重工还有其他人在。还好下午没在他们面前说漏嘴，要不事情可就麻烦了。哥哥，既然最近我们还有可能和他们见面，保险起见，还是再确认一遍 EIS 当时的视觉记录吧。 Ferry， 能把之前的数据找出来吗？好的，主人，已找到符合您要求的影像记录。感谢各位的配合，事件经过我们已经大致了解了。今天早些时候，因为装载萝卜的帮部故障，你们误入了空洞深处，接着就在这里遭遇了不明怪物的袭击。这就是发生故障的帮部吗？对，可能是有组件被侵蚀了，我们后续会提交详细的检修报告。是我的错觉吗？我总觉得这小家伙神情凌厉，不似寻常帮部，透出一股狡黠之气。等一下，前辈，在报案人面前说这种话，我们可能会被投诉的。先不谈如何误闯空洞这件事，白旗重工似乎真的遇上了非比寻常的东西。确实，这种奇特的性状，我不记得看过类似的记录，待我好生观察一番。结晶内部好像有什么东西。住手啊，前辈！根据规定，非医学鉴证科治安官严禁擅自检测证物。再说，就算你的素体经过抗侵蚀退化，这么做也太危险了。报告长官，现场就在前面了。那个如狼似虎，我是说穷凶极恶的犯人在哪儿啊？哎，布林格长官，您怎么来了？不、哦、负责现场的是朱渊和青衣啊。不愧是咱们局刑侦科的精英啊。哈哈哈哈哈哈。
待会儿犯人带过来之后，给我找个好点的角度拍，明天头版要用。那个，报告长官，这里并没有犯人，袭击报案人的是一种强以太活性的未知个体。啊？什么嘛？原来只是乙骸啊。不，长官，敌人性状特殊，不排除是空洞异变或某种新型犯罪的产物。等一下，那个竹渊呐，身为治安官有警惕性当然好，但马上就是选举期了，这时候说空洞里有不明怪物，我的竞选，我是说市民们一定会人心惶惶，治安局可不能草率发布消息，必须先把事情调查清楚。请您放心，我们已申请将采集的证物移交给 Hand 进行专业分析，相信很快就能。什么？要把证物交给 Hand？ 我是说你们做的对，不过后续的证物采集就让鉴证科他们负责吧。你们两个一直都是我信任的部下，接下来这段时间我有个十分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们。明明是那么奇特的以太活性体，没想到布林格长官竟然完全不感兴趣。不过还好，他没反对把证物交给汉的调查。我现在才明白过来，原来当时布林格长官提到的重要任务，就是指光印分署的活动，竟然专门委派朱渊他们来负责。这里的活动有什么特殊之处吗？艾瑞，关于这件事，你能找到什么消息吗？正在查询光印广场治安巡防宣传月关键字，已为您找到多家媒体的报道，下面为您朗读。本月以来，由于室内药案频发，为保障都市治安，提升市民的安全防范意识，雅努斯区治安局决定在全区开展治安巡防宣传月活动。为向市民提供更有价值的内容，治安局特别委派了数名活跃在一线的刑侦科治安官协助规划活动内容。作为本次活动的发起者，区总局副总管治安官布林格先生也将亲自出席光印分署的讲座。届时，长官将与负责本次活动的治安官一同接受媒体采访，回答市民们近期关注的问题。原来那天不仅布林格长官会亲自到场，还有不少媒体要来。哥哥，刚才你听到了吗？朱渊和青衣他们也要一起接受采访呢，这对于治安官来说，应该是挺了不起的荣誉吧。哥哥，关于这场讲座，你有什么想法吗？最近我们没什么大的安排，而且朱渊他们又帮了我们两次大忙，我们去支持一下他们的工作也是应该的。好，那就这样决定了。过几天等朱渊他们来六分街的时候，我们就去找他们，告诉他们我们很愿意参加活动吧。最近不法分子活动猖獗，雅努斯区治安局为了向市民们普及安全防范知识，专门开展了治安巡防宣传月活动。不久后，光印分署会举行专门的讲座，如果有时间的话，欢迎你们前来参加。治安局的市民活动啊，真是令人怀念。不瞒您说，多年前我也曾参与过，当时的景象倒是与咖啡品鉴会有些异曲同工之处。我还为在座的大家提供了免费的现磨咖啡，虽然是最便宜的豆子，只可惜现在的治安局到处都弥漫着空气清新剂的味道，已经不再是个能一边品尝咖啡一边畅所欲言的好去处了。您的意思是？美酒会随着时间流逝愈加香醇，而有些东西却会变质。啊，我是说咖啡豆。所以为了防止店里的咖啡豆遭遇令人叹息的命运，我得好好的研磨他们。参与活动一事请恕我拒绝，失陪了。安佐先生，资料显示您在六分街经营改装店，请问您对讲座有兴趣吗？哎呀，难得两位年轻的小姐邀请，我当然很希望自己能参加，只可惜那天刚好是我大姨的二姑的爷爷的儿子的表妹的结婚典礼，这么重要的亲戚实在不能缺席。原来如此，那就预祝您这位曾姨姥姥新婚快乐了。哎呀，我突然想起来有位客人马上要来取车，只能先走一步了。
朱渊、青衣，早上好。哲、林，是你们啊，早上好。这是我和林的问卷，我们两个已经决定去参加讲座了。太好了，若不是你们来了，我们现在还一个参加者都未募集到呢。啊，等一下，前辈，你这样说也太直白了。何妨，我说的都是事实。再说，他们二位也不算是陌生人，对吧？青衣说的对，不过六分街怎么会连一个愿意去讲座的人都没有呢？明明在我印象里，大伙都是挺热心的。有什么我们能帮上忙的地方吗？如此说来，确实有件事要请教你们。六分街的居民信息表里，有几位只登记了姓名，却没有填具体的住址。你知道他们线下在哪里吗？啊，让我看看。亚莎、乔普师傅，这个斯派克应该就是我们店的那个会员老爹吧？刚好都是认识的人呢。二位，不如我们兄妹帮忙把问卷带给他们吧。有道理。六分街平常和治安局打交道比较少，居民们突然发现有治安官在发问卷，难免会有些戒备，说不定下意识就拒绝了。但如果是邻居提起这件事的话，说不定大家就会愿意考虑一下了。可这样会不会太麻烦你们了？你们之前帮了我们那么大的忙，我们尽一点地主之谊也是应该的。朱渊，既然凌与哲二位肯帮忙，我们就恭敬不如从命吧。好吧，谢谢你们。那我们大家接下来就分头行动，待会儿在这附近会合吧。哲、凌，你们来了。我听店里客人说了，你们刚才来找过我，好像是在帮那两个治安局的小姑娘发调查问卷。乔普师傅，原来你已经都知道了。在街边开店的好处就是消息灵通得很。总之待会儿麻烦你们转告治安官，就说那天我有事儿不能参加活动了。果然是这样。其实在来这儿之前我就隐约觉得乔普师傅大概也不会答应参加。亏我之前还对朱渊他们夸下海口，说自己应该能帮上忙的。哦，听你们这意思，你们还在其他人那儿碰钉子了？可不是嘛，亚莎、斯派克老爹，哦，今天早上好像听曼大师和恩佐大叔也拒绝了。乔普师傅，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隐情？啊，倒也没有那么神秘，只不过有些六分街的老居民恰好知道些你们不知道的事罢了。林、哲，宣传问卷封面上印着的这个人你们知道吗？这不是布林格长官吗？听说这次治安局的活动就是他发起的。那你们听说过之前在艾利都时期治安局有个征服空洞的英雄吗？这个倒没听说过。其实之前有段时间居民们一直是这么称呼布林格的。当年旧都还没陷落的时候，布林格刚好就在我住的辖区分署担任副署长，大概是从一线晋升上来的关系吧。即使已经是副署长，他也经常活跃在一线，和居民们走得很近，大家都很喜欢他。在一次救援行动中，他在空洞中失踪了。但就在所有人都以为他已经葬身空洞之时，他却奇迹般的从空洞生还了。就这样，征服空洞的英雄这个称号就传开了。之后不久，布林格被调任到了雅努斯区治安总局，这几年又一路高升。听起来是个很励志的故事呢。本来应该是这样，只可惜现在大家都说这位征服空洞的英雄已经被空洞吸干了勇气了。现在的布林格虽说还以勤勉自居，可我们这些老居民看得出来，他只不过是在镜头前面做做样子。而且这几年他明摆着和 TOPS 走得越来越近了，他在治安局推行的好些举措打着有利于居民的旗号，可最终的受益者却是那些大企业。这次市政换届选举，
他要冲击雅努斯区总管治安官的位子。这时候开展安全宣传活动，还把自己的形象印在问卷上，目的就不用我多说了吧。看来布林格长官是想趁机为自己的竞选做宣传啊。可不是嘛。治安局举办安全宣传活动本来是件挺好的事，可一旦看出背后布林格在打什么算盘，我实在没办法心平气和地参加。乔普师傅，谢谢你告诉我们这些。哎，不好意思，这次不能帮你们的忙了。哥哥，现在要找的三位邻居已经找过了，虽说有点难以启齿，但我们还是回去把结果告诉朱渊他们吧。哦，已经把整个六分街都跑遍了，可愿意参加讲座的人竟然还不到十个。朱渊，古人云尽人事听天命，事已至此，你还是喝点热水歇息一下吧。前辈，你说的倒是轻巧，要知道举行讲座的会议厅可是能容纳300人呢，看现在的情况，当天恐怕连一半都坐不满。布林格长官之前把出席活动的地点选在这里，应当是看中了这附近居民人数多，募集参与者比较容易吧。可好巧不巧，这里不少居民都来自长官之前的辖区，对长官的怨言不在少数。我刚才还纳闷，以往遇到再棘手的任务你都没叹过气，今天怎么如此消沉？差点忘了，布林格长官是你的恩人，比起完不成任务看到他受人非议，你心里更不好受。当年如果不是布林格长官在空洞里救了我的话，别说成为治安官了，我恐怕根本活不到现在。前辈，我知道近几年长官的风评下降了很多，但一个能把防侵蚀装备让给孩子的人，总不至于变成一个坏人吧。长官的确和 TOPS 有往来，但治安局许多设备都需要和 TOPS 联合开发，跟他们打交道是免不了的。而且长官不也经常说，很多事情在现在的位置上是改变不了的吗？如果这次他能够当选总管治安官，说不定之后就能扭转市民们的想法。非其鬼而祭之，谗也，见义不为，无勇也。这话意思是说，一个人如果祭祀不应祭祀的鬼神，就是阿谀谄媚，如果理当挺身而出却袖手旁观，就是怯懦无勇。我们身为治安官，最重要的就是知道哪些事该做，哪些事不该做。布林格长官的种种作为，不同人或许有不同的解读，但他自己一定知道自己是否问心无愧。只要问心无愧，即使一时遭人误会，也终有解除之时。前辈你说的对。等等，好像有人过来了。不好意思，我们是不是打断你们说话了？没关系，我和前辈刚才只是在闲聊。怎么样，你们找到那三位居民了吗？已经把问卷交给大家了，但不巧的是，他们那天好像都有事。不好意思，没能帮上什么忙。没关系，你们能联系到他们，我们已经很感激了。六分街的问卷已经收得差不多了，既然这样，我和前辈今天就先回局里。等一下，两位治安官请留步。太好了，幸好你们还没走。乔普师傅，发生什么事了？你怎么气喘吁吁地跑过来了？三言两语根本说不清楚，总之那边刚才发生案件了，现在正僵持不下，两位治安官小姐，你们赶快过去看看吧。发生案件了，前辈，我们过去看看。那你们快跟我来。哥哥，我们也过去看看情况吧。既然你们说附近就有治安官在，那就让他们过来评评理啊。我倒要看看人赃俱获的事到底还有什么可辩解的。司机先生，我始终认为您关于人赃俱获的说法有失公允，这就好比只看到一杯麦草拿铁上的奶沫就断定它不是咖啡。几位请冷静一下，我们是治安官，这里发生什么事了？
治安官，你们可算来了。事情是这样的，我叫盖尔，是天马素运的运输司机，今天刚好在这附近送货。刚才我送完货，正在打电话和下一位收货人联络，突然听见货车那边传来通的一声响，我吓了一跳，赶忙跑到车子旁边，就发现货箱里装的鸭子飞的飞，跑的跑，车厢旁还站着一只惊慌失措的帮布，就是他。哥哥你看，司机指认的帮布不是141杂货店的找零吗？治安官小姐，这件事我看得清清楚楚，在我发现货车出事的时候，这周围没有别人，就只有他在场，一定是他弄开了我的货箱。我车里的那些鸭子是农场专门培育的新品种，价值连城，要是弄丢了一两只，我一个月的工资都赔不起。司机先生，您的证言我已经记录下了。这位帮布，你对这件事有什么要说的吗？喂，什么叫然后车门开了？我看是你把我的货箱打开后不小心放跑了鸭子吧。司机先生，请允许我提醒您，您对找林的态度实在过于刻薄了。治安官小姐，作为邻居，我必须替找林说句话，我很了解他的品行，他绝不会做出这种出格的事。那你告诉我，我的货箱明明是锁着的，到底为什么会凭空打开？治安官小姐，最近市里可有不少帮布犯案的例子，你们得帮我找到这只帮布作案的证据，让他为我的损失负责。治安官小姐，这件事不仅关乎找林的名誉，更重要的是他很有可能会因此丢掉工作，你们一定要找到真相，证明找林是无辜的。除了速溶咖啡的事，我之前还从没见过听曼大师这么激动过。没想到六分街竟然会发生案件，还把找林给卷进去了。哥哥，我们刚搬到六分街的时候，找林就已经在141杂货店工作了，我也相信他绝不会做出格的事。不过司机发现货车出事的时候只有找林在旁边，这件事就很难说清楚了。哥哥你看，那边的人群已经散开了，朱渊他们已经把事情解决了吗？我们过去问问情况吧。林、哲，你们也来了，我们刚才在后面听到了事情的大致经过，既然现在大家已经散了，是案件已经解决了吗？很遗憾，还没有。我们只是跟大家分析了现在的情况，让大家都冷静了一些而已。能问问你们现在是什么样的情况吗？刚才我们初步检查了货车周围，除了鸭子四处逃窜留下的痕迹之外，没有发现其他可疑之物。而且因为这附近没有街道摄像头，现在能调查的就只有帮布的视觉记录和车辆的防盗系统了。不过这两项都需要请求专门的技术部门来处理，无法立刻得出结论。虽说如果让 Ferry 出手，就能很快看到找林的视觉记录，可惜在治安官面前没办法用这一招了。总之，无论哪项调查，都至少要花两三天时间。这段时间里，无论是货车司机还是找林，他们的正常生活都会受到很大影响。我们刚才说明了这些情况后，司机表示，他目前最关心的还是货物的下落，只要能让他今天按时把货物送到，他可以接受和解。所以，听曼大师和其他一些六分街的居民就动身去找鸭子了。哥哥，既然这样，我们也赶快去帮忙吧。我和前辈也跟你们一起去。找东西也是你们刑侦科治安官的工作吗？理论上说，这类案件是分属下一级的治安官负责的，可一来二去，其他治安官过来也要花时间，说不定还会给居民们留下治安局推诿责任的不好印象。再说了，这起事件确实也有一些疑点，我和前辈决定在找鸭子的同时，也顺便在附近找找其他线索。朱渊青衣，谢谢你们，那我们接下来就开始行动吧。找东西这件事我们还是挺擅长的，对吧哥哥？哥哥你真是的，
一定是你上次用了车之后就忘了关车灯吧。奇怪，我明明是关了的，而且上次开车回来的时候天已经黑了，如果开着灯也应该能发现才对。哎，怎么回事？车灯好像关不上了。是开关出故障了吗？不知道，按了之后什么反应都没有。再这样下去，车子的电瓶就要报废了。我先把车灯的接线拔掉吧。真奇怪，明明不久前才检修过车子的，怎么会突然出问题呢？灵，刚刚是我的错觉吗？我总觉得你前面说的这句话好像有点耳熟。啊？怎么了，前辈？突然若有所思的。朱渊，你有没有觉得我们几个今天一起遇到的这些事好像都与车辆有关？你这么说的话，杂货店的货车启动不起来，刚刚驶出改装店的车出故障，车和林的车灯关不上，加上天马苏运丢失鸭子，和车辆相关的事件已经发生了四起了。如果把前几天下午那场车祸也算上，就是五起了。灵，那时候如果不是因为你走路的时候心不在焉，也不会差点出那么大的事。哥哥，那时候也不能都怪我嘛，谁让我的手机当时突然出了故障，我的注意力都被他吸引了。光彦广场发生车祸前，灵的手机出故障了，是什么样的故障？听他说当时手机突然没了信号，屏幕上还出现了一大堆五颜六色的条文，不过不久之后机器就恢复正常了。果然如此。前辈，你还记不记得司机说案发时他正在打电话？如果我们没猜错的话，当时应该还发生了别的事才对。不错，找灵说自己突然感觉头晕，应当也是相同的原因。你们二位怎么突然表情变这么严肃了？灵哲，我们有可能知道这几天所有汽车事故背后的真相了，我们先把鸭子带回去，顺便调查几件事，待会儿我们在货车附近会合，到时候和你们解释。赵林，朱渊和青衣让我们来这里等他们，他们刚才来过吗？哦，这事儿还是我跟你们解释吧。刚才他们两个来了之后，拷贝了这支帮部的电流数据记录，还问了我个奇怪的问题，就急匆匆的走了。方便问问你，刚才他们问了什么问题吗？他们问我，事发时我竟然在打电话，手机有没有发生什么故障？我的手机当时确实莫名其妙关机了，可他们是怎么知道的？啊，你的手机也出故障了？啊，哥哥，我突然想到了一件事，最近发生的各种异常，该不会是 EMP 引起的吧？林刚刚猜的一点不错。朱渊、青衣，你们回来了。司机先生，你听说过 EMP 发射器，也就是电磁脉冲发射器吗？没听说过，那是什么东西啊？一言以蔽之，这种发射器一旦启动，会导致附近的电子设备内电流突变，轻则引发元件故障，重则烧毁整个设备。利用它，想在不接触车辆的情况下打开货箱的电子锁，可谓是轻而易举。在你的车门被打开时，不仅你的手机发生了故障，找灵体内的电流也突然上升，都符合遭到 EMP 攻击的表现。也就是说，这只帮部其实跟我一样是受害者，引发事件的另有其人。对，这就是案件的真相。哎，都怪我是个急脾气，之前说了那些话。哎，赵灵，对不起，我冤枉了你，我向你郑重道歉。两位治安官小姐，那个引发案件的犯人是谁？你们抓住他了吗？请放心，署里现在正在调取六分街的监控记录，应该很快就能找到他。
犯人今天用了不止一次 EMP 发射器，只要排查在几个案发地点附近都出没过的行人，就能锁定目标。呼叫朱元长官，您请求的监控记录已调查完毕，发现一名可疑人员，目前我们正在临街出口附近跟踪他，是否对其进行盘问检查？立即进行。收到。不好了，朱元长官，嫌疑人跑了，现在正往你们附近去了。青衣，我们快去堵截他。行。站住！干什么呢？再不停下就要开枪了！这里是朱渊小队，犯罪嫌疑人逃入空洞，即将进行洞内追捕。报备收到。早知道这么结实，就该再用点力的。怎么样了？犯人跑进空洞了。我们进去抓人，你们先回去吧。哥哥，我们也跟过去看看吧。哥哥，朱渊和青衣已经进空洞了，虽说我相信他们一定能把犯人缉拿归案，不过我们也进空洞看看情况吧，说不定能帮上一些忙。的确不能轻饶了那家伙。哎，哥哥，你是因为他差点害我出车祸而生气吗？就算没有我的事，他今天还在六分街惹出了这么多乱子，也必须让他付出代价。哥哥，如果你准备好了的话，就可以出发了。对了，虽说你现在正在气头上，但朱渊和青衣毕竟是治安官，你在空洞里可要小心，别被他们发现了。去了，局里预装的萝卜时效有限，动作快点的话能在嫌犯迷失前逮到他。继续追吧。主人，已接到您的任务指令，协助治安官朱渊与青衣追捕逃犯，已检测到前方存在复数生物信号，推测为协助目标，请您利用身材优势悄悄接近，适时伸出援手。投降吧，别再执迷不悟了。哥哥，你听，他们就在下面。站住！真是阴魂不散。尝尝这个。是 EMP。前辈，你没事吧？等等，朱乙还靠近了。是被 EMP 吸引来的吗？先迎战吧。哥哥，趁现在我们靠近点看看。小心点，乙骸就在前面。放心吧，前辈，我今天出门带了全套弹药。不愧是优等生，未雨绸缪。这不会就是前辈说的怕什么来什么吧？可算把乙骸都干掉了。没想到 EMP 发射器不仅对电子设备有效，对乙骸的影响也不小，接二连三全冒出来了。若是让那小子继续逃，难保不会再生事端。犯人既然有 EMP 发射器这种违禁品，恐怕本身跟犯罪组织也有瓜葛。我们必须抓住他，把背后的事情弄清楚。让我看看地上留下的这些痕迹，犯人到底往哪边跑了。不用看了，犯人往右边去了。哎，前辈，你是怎么知道的？雪泥红爪，草蛇灰线，见微知著，千里击凶，这可是祖传的手艺，怎么样，想学吗？慢点慢点，我记下来。你再说一遍，是怎么确定那犯人是往右边逃的？哼哼，雪泥红爪，草蛇灰线。
那个，有没有稍微不那么玄的说法？前辈你说的这些，听起来就像是凭感觉。确实是凭感觉不假，因为我的右手有点麻。哦，没想到 EMP 对前辈的影响竟然这么大，很难受吗？身体倒没什么大碍，只不过朱渊，住到他之后可以大行伺候吗？看来从各种角度来说，都得赶快抓住他才行。那台 EMP 发射器还真是个麻烦的东西。哥哥，你和 EIS 也小心点。朱渊和青衣继续去追犯人了，我们也出发吧。前辈，这里能过去。墙上的洞帮不够不着呢。如果能修好这个机关，说不定有办法。好，顺利追上了。怎么又追上来了？休想通过这里。门关上了，只能试着砸开了。哥哥，门的开关就在附近，说不定能过去把它修好。前辈，刚才有什么东西飞过去了？门开了，好厉害啊，前辈！奇怪，我刚才明明没用力。顺利解决，我们也跟过去吧。别再乱用 EMP 了，会吸引蚁孩的。谁管你啊？他们就在前面。别想抓住我。一只蚁孩还难不倒我。怎么出来这么多？救命啊！真是大快人心。这就叫恶人自有恶人磨。没时间感慨了，前辈，我们快去救人吧。别过来啊！是嫌疑人的声音，前辈，我们快走。不慌不慌，再让他多压住一阵。前辈，现在不是坏心眼的时候了。起来，精神尚可呢。前辈，我知道他刚才弄得你很火大，但我们还是赶快去救他吧。别过来呀、啊！别害怕，现在。你看呀、啊，救命啊！这位市民，请您冷静一点，周围的蚁骸已经都被我们消灭了，您现在安全了。真的吗？蚁骸都已经我已经安全了。你们是之前的治安官？怎么了？你没想到我们能一路追击至此，将你捉拿吗？不是，我只是没想到，我一直在跟你们作对，刚才附近有那么多蚁骸，你们竟然还会冒着危险来救我。你在说什么蠢话？保护市民乃是我们治安官的义务。不过常言道，多行不义必自毙，若非你乱用 EMP， 不至落到这境地。可恶，好通顺啊。这位市民，根据新埃利都现行法规，我和同事现在要以非法持有危险武器、故意损害他人人身与财产安全等罪名逮捕您。您的名字是？卡洛莫荣。多谢配合，莫荣先生，您有权保持沉默。在离开空洞后，您可以打电话给律师，或接受公诉律师协会的帮助。前辈，那我们就准备回治安局吧。前辈，你怎么了？东张西望的。其实这一路上我一直有种感觉，这附近除了我们之外好像还有其他人似的，可现下突然又感觉不到了。难道附近还有没消灭的蚁骸？不是蚁骸，总觉得是某种体型更小更灵活的东西。不过也可能只是我的错觉，毕竟今天挨了好几下 EMP， 着实有点吃不消。朱渊，我们走吧。
待会儿将慕容送回局里之后，我们还要去六分街向大家报告抓捕结果呢。今天的事真是多亏了你们二位，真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们才好。不用谢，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后续治安局会再打电话给各位处理赔偿相关事宜。朱渊、青衣，你们回来了，看样子犯人已经被抓住了。是的，我们刚才已经把他带回了局里，初步的审讯也已经进行完了。犯人在附近引发事件的动机到底是什么？这件事说起来让人有点哭笑不得。据犯人所说，他原本是想利用 EMP 发射器对车辆实施盗窃，但由于操作不熟练才引发了种种其他后果。朱渊，我记得 EMP 发射器是市里明令禁止持有的吧？他怎么会有这种东西？犯人是某个空洞劫匪组织的成员，据他供述，这个组织非法制造了数台 EMP 发射器，还专门针对车辆的安保系统做过改良。我总觉得这个组织背后好像还有别的阴谋。我们也是如此猜测，所以后续还要对犯人再行审讯，弄清这群人的罪行。只不过具体的调查情况就不便透露更多了，还望各位海涵。总之案件的情况就是这样，我们两个等下还要参与审讯，今天就先回去了。两位治安官，请你们稍等一下。乔普师傅，关于案件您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吗？不，刚才你们两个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其实是我和几个街坊有些话想跟你们说。两位治安官小姐，今天非常感谢你们的帮助，不仅洗清了找灵的嫌疑，也杜绝了犯人今后造成更大损失的隐患。请允许我为自己早上的失礼表示歉意。刚才我与诸位邻居商量了一下，我们一致决定参加治安局周六举办的讲座活动，这是我们填好的问卷，希望二位能够收下。真的吗？毕竟是提升居民安全防范意识的讲座，大伙儿去听听也没坏处。而且我们也听说了，你们二位正是接到布林格的命令来这里筹备活动的，我们总不能因为对他的不满就害得你们这么优秀的治安官完不成任务吧。你们过奖了，保护市民们的安全是我们的责任。不过各位愿意参加讲座的确帮了我们大忙。两位治安官，也能给我一张问卷吗？这个讲座我也想参加。太好了，看来是两全其美呢。这就是所谓的无心插柳柳成荫吧。朱渊、青衣，我们又见面了。两位店长你们好。你们两个看起来心情不错，看来讲座筹备得很顺利。这都是托六分街大家的福，除了踊跃报名之外，还帮我们在其他几个街区宣传。朱元，我听说你待会儿要跟长官一起上台回答市民问题，你放心吧，到时候我会主动提问，绝对不会让你冷场的。啊，不是吧，饶命啊。你们不知道吧，朱渊最怕这种场合了，他为了待会儿不要紧张咳嗽都喝了我三壶茶了。二位长官，不好意思打扰你们和客人说话了，这是刚刚收到的报告书，卡罗慕容之前指认的几个空洞内的地点已经分析出具体的坐标了，请二位过目。谢谢，辛苦了。另外刚刚接到电话，布林格长官马上就到，媒体也已经在等着给你们拍照了。朱渊，看来我们现在得准备去接人了，他提供的这些空洞地点过两天我们就带人去实地调查。怎么回事，这些坐标点的位置好像有点不对劲。不对劲？前辈你发现什么了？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林哲，不好意思，刚才我们收到的报告书上有一些疑点，我和朱渊去探讨一番，你们二位就先进楼里去吧，失陪了。哥哥，说起卡洛莫荣，不就是那个之前用 EMP 发射器引发案件的犯人吗？那个案子有什么变故吗？哥哥，我有种不好的预感，
我们到朱渊他们附近听听情况吧。前辈，莫荣提供的那些空洞做标点是他的组织前段时间踩点的位置吧？你说这些地方不太对劲，究竟是怎么回事？朱渊，你还记得前段时间那个在广场上发现的怪物吧？当然记得，那个怪物的残骸回收不就是今天下午进行吗？等等前辈，你突然提起这个，难道说这两件事之间有什么关系？可能确实有关，因为我刚才发现莫荣指认的这些位置竟然全都在政务车预定行驶的路线上。什么？莫荣手里的那种 EMP 发射器针对车辆安保系统做过改造，如果运用得当，甚至能在不破坏车辆电子系统的情况下打开车锁。之前莫荣说他的组织购入了保存以太物质的精密容器，我们推测他们可能盯上了大企业押送珍稀以太资源的车辆，但其实治安局的政务车也是同一型号。前辈，如果事情真是这样的话，政务车就危险了。现在车在什么地方？让我查查。找到了，虽然监控信号有延迟，但目前车辆似乎正向目的地行驶。不过记录显示，大约一刻钟前，车辆在空洞内某地停留过十分钟左右。十分钟虽然不长，但如果有人事先在路线上埋伏，手里还有 EMP 发射器的话，已经足够把证物带走了。前辈，这件事必须马上报告给局里，我现在就去联络。朱渊，等一下。在空洞内行驶的证物车偶尔也会因为空洞结构变化等原因在原地短暂停留，我们手里没有证物车出事的铁证，即使上报了疑点，局里也不会立刻派人去现场勘察，而是会按规程先做远程分析。你说的对，如果这样的话，时间就来不及了。不仅如此，其实我还另有担心之事。证物的回收时间不久前才定下来，空洞内的行驶路线也是保密数据，一般人根本无从得知。可据莫荣所说，他所在的组织在空洞里踩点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前辈，你的意思是，治安局内很可能有内鬼？对。若我们现在将车辆之事上报，只怕会打草惊蛇，为今之计，不如我亲自到空洞里走一趟。等一下前辈，你这样做不仅不合规定，而且也太冒险了。朱渊，现下事情紧急，已经不是我们争这个的时候了。今日的讲座筹备已久，媒体云集，也是你在布林格长官面前表现的难得机会，这里就交给你了。我虽是你的部下，但你就叫我一声前辈，今日便谢我一次，我定会将证物平安带回。哼，是布林格长官的车。长官已经到了，没时间再犹豫了。朱渊，这里就交给你，我先走了。非其鬼而祭之，谗也，见义不为，无勇也。啊，前辈，你说过，身为治安官，只要能确信自己正在做应该做的事就足够了。我虽然是受长官的影响才选择了这份职业，但并不是为了报答他，也不是为了得到他的褒奖。我只希望自己能像那时候的他一样，成为一个可以保护其他人的人。朱渊，你的意思是？前辈，我和你一起去，那个空洞里的怪物绝不简单，我们必须保护政务的安全。而且如果布林格长官还是那时候的长官，也一定能认同我们的选择吧。既然政务有危险，看来我们也不能袖手旁观了。就像上次那样，让我们给两位治安官小姐提供一些力所能及的帮助吧。朱渊，按照我们的推测，犯人现在应该已经得手了，如何夺回证物，你有什么想法吗？前辈，我是这么考虑的，犯人为了不让治安局意识到车辆出事，并没有破坏证物车的电子系统，既然这样，我们就能从车辆的行驶记录里找到他在空洞里停留的具体地点。证物的体积不小，犯人带着他一动不快，
一定会在现场留下蛛丝马迹，到时候我们就能想办法分析出犯人的去向。有理，先找到证物车也能确定我们的推断是否正确。我能监测到证物车的信号，我们走。哥哥，朱渊和青衣看来要先去找证物车。 Ferry， 你知道证物车在哪吗？肯定，正在为您定位治安局证物车的具体位置。 Ferry， 我们接下来要帮朱渊和青衣尽快赶到证物车附近，路线规划就靠你了。证物车的定位信号在那边，这边的移动装置好像没办法使用，我来试试调整一下方向。嗯，好沉。哥哥，朱渊他们被暂时挡住了。主人，附近的弹射装置可调整发射朝向。好，帮他们开拓捷径，节省时间吧。嗯，装置自己动了。装置可以用了，出发吧。不过总觉得有点奇怪。哥哥，我们也跟上去吧。主人，检测到通往证物车沿途有高以太活性反应。证物车就在附近了。前辈，我们赶快过去。终于找到证物车了。前辈，我们赶快检查一下车辆的状况。车辆从外观来看没有异状，丝毫看不出破坏或打开的痕迹。看来必须检查一下内部了。虽然是为了证物的安全，但我们私自做这种事，将来肯定免不了写检查和扣工资吧。现在还是不想这些了。前辈，请帮忙把车锁打开吧。哎，证物箱还好好的放在车里，封条也在上面。朱渊，我对比了档案中证物的资料照片，证物封条的角度偏移了3度左右。此外，箱子里以太物质的气息也跟广场上感觉到的明显不同。犯人果然已经把证物拿走了，而且他们大费周章制造证物还在的假象，看来不只要偷东西，还想要悄无声息地蒙蔽 Hand。 广场那个怪物身上一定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朱渊小心。被他们躲过去了。废话，他们可是刑侦科的治安官，能那么好对付吗？我们辛辛苦苦蹲守了半天，你就不能沉住点气吗？你别急啊，情报说他们只有2个人，就算躲过了偷袭，咱们兄弟对付他们也绰绰有余。抓紧时间干掉他们，反正治安官在空洞里失踪也不是什么稀罕事儿。等等，你知道袭击治安官的后果吗？都说无用，这些人都是亡命徒，他们根本没打算给我们留生路。这些家伙比想象中要难缠，而且听他们刚才的话，他们是知道我们要来，事先在证物车附近设下了埋伏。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我们出来找证物这件事的信息也泄露了吗？喂，那两个长官处理到没有？哎，他们在那儿。朱渊，他们的同伙追过来了，我们快走。警告，治安官附近检测到复数生物信号，快速接近，建议两位治安官立即调整移动方向，否则将与多名武装人员正面接触。哥哥，你听到了吗？朱渊他们现在走的方向上有很多敌人。我想个办法提醒他们两个。哥哥，好像已经来不及了，地图上显示朱渊他们已经走到死胡同里去了。前辈小心，这边也有埋伏。抓住他们，闪开，敌人包围上来了，小心行事。被包围了，冷静一点。敌人的火力好强，为了对付我们到底出动了多少人呢？给我站住！
能甩掉他们，连战吧。不过再这样下去，弹药就要告急了。不好，朱颜和青衣被敌人堵在建筑里了。灵，你先冷静一下。虽然朱渊他们是被围困了，但他们在的位置敌人一时半会儿也攻不过去。趁这段时间，我们看看周围有什么能利用的东西。主人，经检测，目标治安官所在区域存在数个不稳定的空间裂隙，这些空间裂隙难以被标记在通用的萝卜数据中，但若能加以利用，可以帮助目标从现在位置撤离。哥哥，虽然 Ferry 能找到空间裂隙，但现在的问题是我们要怎么把路线告诉他们两个。助手二号，在空洞环境中，我可以安全地接入青衣治安官携带的通话器。等等，接通青衣的通话器，我们的存在岂不是就暴露了？如果只是暴露有神将存在这个事实的话，风险应该还能够接受，毕竟救人事大。提问：主人的当前目标是救助两位治安官离开当前区域，亦或救助两位治安官脱困？ Ferry，这两种说法难道不是指一件事吗？否定，在远程通信情况下，有 87.1% 的成功率能将两位治安官带离当前区域。但由于敌我兵力悬殊，在远程通信情况下，我无法及时掌握目标周围环境，失败风险将快速累积。你的意思是，如果想让朱渊和青衣平安无事，哥哥只能作为神将跟他们一起行动？肯定，但主人直接出现在治安官面前将存在较大安全隐患。哎呀，真是麻烦，如果朱渊和青衣不是治安官，这种时候根本就用不着犹豫了。灵，你还记得青衣说的那句话吗？见义不为，无勇也。朱渊和青衣都是好人，比起我们可能承担的风险，如果这个时候我选择袖手旁观，恐怕会抱憾终身。哥哥，而且再往好处想想，如果大家能够达成合作，说不定可以化险为夷，把被劫走的证物也夺回来。肯定，主人的设想具备合理性。好吧，既然这样，我们就去把他们两个救出来吧。不妙，敌人把我们的出路完全堵死了，除非有什么东西能吸引敌人的注意力，否则我们根本无路可逃。朱渊，若想不出脱困之法，就由我去引开敌人，你抓紧时间逃生吧。啊，前辈，你在说什么胡话？今天是我执意要来空洞内调查的，若不是我，你也不会深陷险境。再者，我非人身，便是失去了躯体也无大碍，可你不行。等一下，前辈，我是你的队长吧，就算要为今天的事找一个负责人，也应该是我才对。你的身体机能比我好太多了，就算真要选一个人逃，也是你的生还概率更大。朱渊，现在不是争论的时候。没错，二位不要争了。什么人？声音是从通讯器里传来的，有人破解了我们的加密频段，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二位，现在不是讨论谁去做诱饵的时候，我来提供一个两全其美的解决方案如何？你是何人？我们为何要信你？我无法让你们相信我，我是个神将，按理说不该出现在你们面前，只不过我虽然是神将，但也是个有良知的人，我无法对你们见死不救。神将？好吧，依你所见，接下来要怎么办？我会给你们创造逃脱的机会。接下来，听我的指示行动。可这些敌人怎么办？交给我。就是现在，快走。接下来怎么走？笔直向前，准备进入裂隙。裂隙！什么？是空间裂隙？追进去！敌人跟过来了，正前方还有一处裂隙，敌人紧咬着不放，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办法倒是有，虽说会有点凶险，但你们一定能行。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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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
救命恩人，既在此处，不打算露面吗？二位，总算见面了。你是白旗重工的帮部？不对，普通帮部不可能有如你一般的智能，更别说害入我们通讯器的能力。你究竟是什么人？前辈，你还记得吗？声网上曾经有一个传奇神将，传说他并非亲自进入空洞领路，而是能够实现空洞内外的实时通讯。法厄同。没错，法厄同正是我的名字。如此说来，我们接到白旗重工报案时，你便在暗中观察一切了。对，那天我只是帮助白旗重工在空洞里寻找丢失的东西，但却在空洞深处意外遭遇了那个怪物。就像你们判断的那样，我也觉得那个怪物并不简单，它的背后可能存在着某些阴谋，而且也与我一直追查的事情有关。也就是说，你帮助我们是希望证物能够交到汉的手上，调查出怪物的真相。没错，要想夺回证物，现在还为时不晚。治安官培训手册第173页，如遇突发事态，治安官可在不预先进行身份调查的情况下发展案件协助人员。前辈，你的意思是？我愿意成为协助人员，现在还为时不晚，我们一定能把被带走的证物夺回来。我明白了，现在的确不是刨根问底的时候。法额头，我们正式接受你的帮助，不过你之前也看到了，敌人明显是有备而来，我们现在的兵力没办法正面和他们冲突。别担心，交给我吧，既然兵力不足，就利用空洞特性和他们较量，这可是我的拿手好戏。已抵达证物车停留地点附近，开始加载附近环境数据。主人，前方发现一只被遗弃的工具箱，推测为案件相关线索，请您予以关注。是时候用上治安官的看家本领了。构筑思维空间，串联线索，侦破案件。用这个接入我的思维空间，共享情报。已使用显示设备构筑思维空间外观。收集来的线索会放在记忆区里，相邻线索填充后，问题自会浮出水面。现在线索尚有欠缺，我们回去好好找找。主人，此处地面存在一些被人为掩盖过的足迹。主人，检测到当前位置附近的电子设备均出现了不同程度的故障与损坏现象。主人，前方发现一只帮布倒在地面。主人，现场一侧停着一辆小型叉车，该车辆有可能存在案件线索，正在进行解码，请您稍等。解码完成，开始为您播放此前存储的录音信息。老大让你搞外科轰水的车过来，你就管他叉车呀？这不四面漏风吗？弄跑不就行了吗？怎么的，咱哥几个还在乎空洞里的风格外喧嚣吗？行了，你赶紧开吧，待会证物车就到了。我检查一下大头的萝卜数据。思维空间内有新的问题出现了，收集到的两条线索引出了一个问题，主人是否尝试解答？确实，从现场留下的痕迹来看，叉车大概率是犯人来现场的交通工具。回答全部问题后，真相自会水落石出。肯定，犯人大概率为徒步离开现场。结合种种线索来看，此论断言之有理。关键问题已出现。说得对，犯人不仅带着证物，而且手上也没有萝卜，躲在附近等待同伙是最合理的选择。主人，案件线索已收束，现在可为您进行案件重演。
案件重演是利用现有线索还原犯人犯罪过程的模拟演出，通过这一形式您可直观获知事件的来龙去脉。到地方了，时犯人们正在一道小门前窃窃私语。你看，这扇门可以设置密码封锁上，这样我们就不怕有人跟过来了。有道理啊，那就1、2、3、4、5。你这密码强度也太低了，还是让我来。4、3、2、1。主人，此处发现隐蔽出口。那边有个空间裂隙，不过这片区域应该怎么通过呢？主人，发现被空洞侵蚀的摄像头，其中部分数据仍可读取。行路线，待返回现实后，我将为您实时引路，已为您标记犯人的通行路线。帮大忙了 Ferry。 好，顺着路线前进吧。前面是废弃的建筑群。主人，发现被空洞侵蚀的摄像头，其中部分数据仍可读取。回放已结束。什么人？治安局，都把手举起来。不好，是治安官。他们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这就叫出其不意，攻其不备。打倒他们，把证物夺回来吧。前辈，敌人携带的这个箱子里都是以太物质，你快看看，这是真正的证物吗？嗯，错不了。这种气息即使成了密封的碎片，也还是能让人毛骨悚然。太好了，总算把证物夺回来了。之前那些堵截我们的敌人应该还没想到，我们已经绕后夺走了证物，现下我们只要能离开空洞就安全了。朱渊，青衣，附近就有空洞出口，我带你们过去。前辈，空洞出口就在前面了。二位，如果你们今天不急着逮捕我的话，那我们就在这里分别吧。放心吧，过河拆桥可是会被天打雷劈的。再者，不分青红皂白抓捕神将，我早就认为此局有失公理。前辈，作为治安官，说这样的话是不是不太好？总而言之，法厄同，谢谢你今天的帮助。我也要感谢你们，通过蛛丝马迹察觉到了证物车的危机，并且不顾一切地来到空洞保护了证物。
再见了，两位治安官。希望我们下一次见面的时候，也不会变成剑拔弩张的气氛。前辈，法厄同已经走了，我们赶快把证物带出去吧。好，我们走。嗯，等一下，法厄同说感谢我们通过蛛丝马迹察觉到了证物车的危机，不顾一切的来到空洞保护了证物。朱渊，你不觉得这番说辞有些可疑之处吗？可疑之处？哦，对啊，按理说法厄同应该是在空洞里监视证物车时发现犯人调包的，看到我们也应该认为我们是奉命来调查，可刚才那种口吻却像是知道我们在空洞外发生的事。这可真是意外收获，看来法厄同很有可能就混在今天出席治安局讲座的人员之中。啊，哥哥你来了，今天你有空吗？要不要跟我去一趟光影广场的治安局？怎么又是治安局？其实是这样的，我听说今天朱渊和青衣他们两个要离开那边回自己局里去了，在空洞里我们肯定是别再跟他们碰面为好，可在空洞外说不定之后想见面也不容易了。你说的有道理，至少去要个他们的联系方式吧。而且我在想，我们也送他们点东西吧，比如这部讲述治安官的影片《非常任务》的珍藏版录像带怎么样？好主意，就是主角最后违抗了上司命令选择保护居民的那部片子吧。哥哥，听说他们马上就要离开了，我们赶快出发吧。前辈，打好包的东西都在这里了，准备装车吧。朱渊，青衣，还好赶上了。两位店长，你们怎么来了？听说你们要回自己局里去了，我们想来告个别。嗯，虽说和你们认识的时间不长，但大家也算是一起度过了一段难忘的时光，对吧？不过朱渊，讲座那天不是说好是你上台接受采访吗？怎么最后是个戴眼镜的治安官，凌满心期待要向你提问题，结果却连你的面都没见着。不好意思，那天我和前辈临时去负责一个棘手的案子了，虽然不便告诉你们详情，但那天我们的行动能成功也都多亏你们提供了六分街 EMP 案的重要线索。哦，是吗？那真是太好了。对了，我们有件礼物要送给你们，是一盘以治安官为主角的电影。非常感谢你们的好意，但治安局有规定，治安官不能擅自接受来自居民的礼物。不过作为 Random Play 的顾客，我可以把这盘录像带买下来吗？当然可以，那就感谢您的惠顾了。哥哥，朱渊他们要准备出发了，那我们接下来就去附近逛逛，顺便把之前一直没吃成的那顿饭解决了吧。没想到临时调任光影分署这段时间发生了好多事情。不错不错，活动有着落，案子已侦破，证物有收获，只可惜检讨书一摞又一摞。唉，好通顺啊。不好意思前辈，我接个电话。喂，你今天是怎么了？大白天竟然有空打电话。你好，我在回顾我们的毕业纪念册。这个时候突然翻起毕业纪念册，你不会又在搞什么奇怪的修行吧？嗯，我正在进行凭照片回忆起全年级同学姓名的修行。对了，你还记得你写给我的毕业寄语吗？愿你成为一名追寻真正的正义之人，成为斩断城市上空邪恶夜幕的执法利剑。等一下，别这么大声念出来啊，你旁边有人的吧？抱歉，不过我很在意这句话。你所谓真正的正义和普通的正义区别为何？难道就像是真正的蜜瓜和蜜瓜味棒棒糖那样的区别吗？即使很多人说尝不出香味的差别，
我买的蜜瓜也经常不甜，我还是中意真正的蜜瓜，就像你追求真正的正义一样。蜜瓜就是蜜瓜，绝不会变成假的。你这是鼓励我吗？谢了。不对，我受了局里处分的事，为什么在汉德的你都知道了？因为白起重工发现不明怪物那个案子，现在交到了六克手上。我的情报官提醒我，最近可能需要你来一下我们这里，提供一些细节的情报。东西交到了你们手里，也就是说，政务果然有什么问题。我打电话就是为了告诉你这件事的。我们在怪物残骸中发现了某种类似面具的人造物碎片，在那东西里面提取到了残留的人类 DNA。 你们已经知道纪念碑里那个怪物的身份了？很遗憾，除了能从 DNA 发现死者是男性外，我们比对了全市有记录的失踪者与犯罪者的 DNA， 没有发现匹配记录。虽说死者也有可能是来自市外没有身份的人，但你怎么看？既然犯人不惜潜入空洞也要抢夺这份证物，死者身上一定有什么秘密，至少他不应该只是个无名之辈。同感，不过目前我们还缺少解开谜团的钥匙。呀，谢谢你的情报，我们过几天见。嗯，再见。前辈，让你久等了。从刚才的只言片语听来，似是汉的那边证物的调查有了进展。嗯，有了一个关键的发现，不过未解之谜也变多了。前辈，先上车吧，具体情况我们边走边说。好，我们走。久等了，霍尔曼先生。律师，你们也太慢了，明明是你们提出的见面，知道我已经等了多久吗？啊，等等，怎么是你？傻了，犯了那么大的事，你竟然还敢大摇大摆地来这种地方？话不能这么说，普尔曼先生，清理爆破区的居民可是您的主意，更何况您的技术顾问兼私人秘书莎拉小姐从一开始就是不存在的人。好了，您用不着咬牙切齿，今天我来这里是为了和您商量正事，请您在法庭上主动承认一切罪行，我们会保证您在狱中获得最好的待遇。哼，一开始找上我，怂恿我用爆破方案的，明明是你和你背后那个家伙，现在想让我一个人背黑锅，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我听说不久前，白起重工在空洞里的广场上发现了怪物，回收的残骸证物还差点被劫走。其实我早就纳闷了，那座广场并不在地铁线路上，可你的计划书却安排了调研和爆破。你们的真正目标就是回收它吧？你觉得我把这件事在法庭上说出来怎么样？霍尔曼先生，法官大人可不会听信这种没来由的幻想。幻想？那我就说点实在的，如果我告诉你，我又能证明你和你背后那个人参与远景案的绝对证据呢？喂，霍尔曼，刚才那些话你都听到了吧？虽然我很讨厌死缠烂打的男人，但不得不说，他手里的底牌可是货真价实的。你的语气听起来有些乐在其中啊。哼，怎么会呢？我可是在认真为我们的合作忧心呢。所以，你现在准备怎么办？要答应他的条件吗？我会想办法处理的。